交代遗言吗？他你们有自己的默契，刚刚都拉齐了啊。他说你有看过《婚车酒小孩》？可是我真的敢。这样会长不高。我小时候没喝啊。喝什么？你想象你的背脊像树一样，我真的不知道他刚说什么。每一个脊椎骨都连接在一起。喝啤酒。基因的问题。啊，还有啤酒。姐不要照他笑，这样没笑。太切了。好，直。他是不是有去学那个催眠？哦！厉害。卖给啊！如果可以的话，可以像刚才一样的倒下。真的。对啊，他要学。这是真的。严肃起来。他真的会。是真的。如果你信任你的他们，而且对自己像树木一样的话，可以往后倒。没关系。真以后。要不是他们的话，可以向后倒。像大树一样的。好像有真有假。接下来你们会看到什么叫做友情的脆弱。来，像树木一样很直，直起来了。对，可以深呼吸，像大树一样很直。信任你的他们的话，你可以像木材一样的倒下，就像木材一样的倒下，很直，很轻松。哇！我去，他真的被催眠。对啊，是真的啊。好。助理的动作太多了。这位木材先生，笑呢。可以给自己几个深呼吸，很深的深呼吸。觉得呼吸有经过肺部到肚子，到肚脐。在你觉得可以的时候，可以睁开眼睛。睁开眼睛之后，会觉得非常的舒服，感觉有一股力量从鼻腔。访问一下，主持人要访问一下那个被催眠的啦。武术大师啊！你刚刚是真的吗？你刚刚真的睡。那个就是价钱的话，哈，真的1小时大概1300呐，假的话1小时300。然后我的助理洽询这样子。有需要的来找我啦。电话是我们圈圈叉叉圈圈叉。我们刚刚可以看到董事长对我们的员工多么的信任。对，中心高薪50%。你刚才有意思吗？不是，谢谢大家。在演呐，还在演。谢谢他们。接下来我们请那个，等一下，我们一直不懂那个是用来干嘛的？没有，本来要用另外一个，可是那个太难，因为高度不够。接下来我们请健健家族，你知道吧？刘建宏。我们接下来这场，请问你要为我们表演什么？这个你们看了就知道了。如果等一下这个有心脏病、高血压的，麻烦你们。他个性这么容易决定。不会怎么样。现在我需要2位志愿者，在你的心里举手拿右，但是呢，
不要让我听到。好，我数1、2、3，1、2、3。好，谢谢2位秘书，大家鼓掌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让观赏他们3万表演。这个是非常严肃的一个魔术。请把这个2头打一个结，来面对观众。打一个结，打2个结，把它打成10结，在这个末端。哎，好，看一下哇，看一下，我自己嗨起来，快点哦，快点，快点打。要打10节，时间不够，时间不够。然后握住这2端，然后我做什么，你跟着做什么哦。用你的念力，全身灌注在这个绳子上，打开，把你的双手拉到最边边，眼睛闭起来，眼睛打开，因为你看不到我在做什么。请看着我的动作，跟着我的笑点啊！非常的严肃，非常的严肃哦。手会酸的话，先放下一下。哎，快点！哎，魔术是干假的，是不是？哎，魔术师快点啊！好了，好了。不是这个音乐啦，放错了。好，谢谢这2位秘书，好，谢谢。哎，不是魔术师的音乐，还播这个。还来。好，这个现在有3个结哦，这个非常的严肃。不要露出破绽啊！非常的严肃哦，3个结，这3个结称为3个结。现在呢，我要把这个东西卷成一团。来，弟弟过来。弟弟快点，弟弟冲，弟弟快点，来叫你。没有，先放下狗。他会怕狗了。来，把你的手伸到最高，伸到最高。拉这个黄色绳子，来帮他顾一下狗。抖一下，抖一下，哎，谢谢你。好了。来，接下来呢，我要表演这个。你吐槽，吐槽。绝技，这个东西在你们的视网膜暂留里面只占了1/60秒，但是我现在第一个动作，我把它用慢动作 slow motion。北兰，你刚刚最好是。你在想干嘛？给西准备好，给西准备好。准备哦！等一下，好，我现在用你还有挽救一点的机会。对呀，很快哦，快哦，这个机会，这不用，我们要出去跳舞。快，我忍不住了。等一下，忘记了，不要给我压力啊！快，我是不是会紧张？猫父你头低一点，猫父你头低一点。忘记了，等一下。不要丢松板大斧。好。哎，王建民，他已经准备很快哦，很快哦。还有吗？还有吗？成功啊！拖太久了，太久，快点，要流程了。还有没有时间哎？我是不是压力很大？不要吵。来，接下来需要一不好个丢石头哦。助手。
张好色，拿错牌。看人小朋友笑很开心的。早上刚买的。这个是一个牌。现在我要把它